我们现在在做麦克风2的收音，那么你只要 APP 开好，那么麦克风2呢跟它蓝牙连线，那么空拍机就可以了。那为什么要做的这么变态，这么机车打照片？因为呢，我高兴，我喜欢。好，那不补光可以肯定的画质不会很漂亮，所以我们补光。那我们现在就是在飞 Neo 在飞行 ，Neo 飞行中。我们利用 Neo 呢，在晚上低光的效果表现，看看如何。Neo DJI Neo。好，那我们看看它晚上的飞行表现。然后追随你的方式呢很多种。那我这种方式是合法、合情又合理，在任何的地方呢进行直播、录影，这个空拍机都不会违法。这是目前呢可以走遍天下，不会被抓、不会被罚钱的空拍机应用。那你如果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客气你看这个 follow 多好呢，打照片谢谢。那我们这个测试先到这边，然后现在是麦克风2收音，谢谢。麦克风2收音，好，停止录像。